Yeah. Drop the bass. We step it out. Teaching us, tell us why. Tell us right. Hot like the sun. Yeah. 우리 정신이 나. Wow, 보고 싶던 산삼 밖에 curve, curve, curve. Unzip it and drop it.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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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rop it. Ooh. Yeah. What you gonna do with it? What you gonna do? What you gonna do? Yeah. 너의 bling bling 반짝임. 반짝임. Ooh. Yeah. 아무것도 놓치지 말자 우리.1 2 3 4 5 6 7 8 1 2 3 4 5 6 7 8。好，咱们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咱们 NCT U 的 Work It。然后最开始的话，大家所有人啊都是自己找一个比较舒适的状态啊，没有统一的动作，大家找个一个舒适状态站好就可以了。咱们从那个音乐鼓点开始响起，咚咚咚，咱们开始数拍子啊。咱们第三拍的时候，也就是第二次响声的时候开始走第一步，之后咱们头一个拍就是两拍一动，一二三四五六七八。OK， 第二拍开始啊，所有人的步子就急切起来了。二二三四，一拍一动。然后咱们这个地方，因为就是这个地方有一个小 solo 啊，咱们这个 solo 的人正好跟着咱们的歌词那个动后这样一个声音在里面，所以咱们就跟着他的动作去跳啊。咱们就是二二三四，他这个脚步啊是左脚在前，所以之前不管你怎么去倒脚，最后第四拍的时候你可以加一个小跳，最后变成左脚在前，右脚在后就可以了。两个手啊，最后放在自己嘴边，在这个声音出来的同时，咱们有一个喊这样一个动作啊在里面。后这样就可以了，五六七八，然后咱们就站到咱们接下来一个队形的位置就好。紧接着就开始咱们正式的舞蹈部分了。第一组动作很简单，咱们手的话就是前后前后 ，OK， 前的时候两个手就是尽量稍微伸平一点，两个手可以叠在一起；往后的时候就是手肘向上去找就可以了。这个动作就放松一些就可以啊，不用说特别给力的、特别使劲的这样一个感觉。咱们脚上的动作就更简单了，脚就是脚跟先冲前收回来。然后再从右点一下收回来，然后左脚再重复一遍，向前收回来，向左收回来，只不过速度比较快啊，动带动带，尤其是脚上的动作。OK， 咱们手做一下，手是出去回来，脚也跟着一起出去
回来，出去，回来 ，OK， 动大。然后紧接着咱们后面的动作大家是统一啊，都是冲左，都是一个左弓步下去，左脚就是用你的脚尖站好，每次出右脚的时候变成一个左弓步，左脚脚尖垫地 ，OK， 然后右脚收回来，再出去，再收回来 ，OK， 这是下半身的脚上的动作，主要是你左脚脚尖被肘去做一个碾地的这样一个动作，然后咱们上半身的动作是做一个啊，也就是一个挺胸的感觉，同时咱们的手啊，在你每次身上去做挺胸 up 的时候，先是侧边打开，中间交叉，侧边打开，中间交叉 ，OK， 然后咱们把这动作连贯起来，就是动大动大，一定要注意有这个 up 的感觉啊，每次 up 的时候是你手上去换动作的这样一个位置，动 tap 动 tap， 紧接着啊，后面这个动作大家动作啊，主要是上半身不是特别的统一，所以我这个地方啊，教给大家其中一个人的动作，他做的时候啊，下半身大家都是一样的，右脚在前，左脚在后 ，OK， 在这个地方动大。就是右脚脚跟着地，左脚脚跟脚尖着地，然后右前左后两个脚啊，就是往右往右拧两下就可以了。OK， 然后咱们就是往右拧的部分是你抬下来的部分，所以右脚的话是脚尖，左脚的话是脚跟，这个地方大家注意一下。OK， 然后咱们手上的动作啊，我也是学其中一个人动作，它是指上指下就好了。OK， 所以咱们前面动作连贯起来是动哒动哒痛痛。OK， 紧接着后面呢很简单，右边跑一步，左边跑一步。OK， 然后右脚踩在左前方，这样是一个准备向后去旋转的这样一个动作，因为是从左边转啊，所以右脚在左前方，左脚就是向右后方踩出去，两个脚手同时向外打一下，直接收回来就可以了，这些手型没有什么特殊的要求。痛一圈转回来，然后往下往上，这样一个两个趋势啊，手就是指就可以了，指往下指往上。紧接着后面动作就更简单一些了，也是一个重复的动作，咱们是左弓步和右弓步的转换。下半身上半身的动作也很简单啊，往左边的时候就右手指出去，左手还是食指伸出来，但是叠在你右手的胳膊肘这个位置。反方向变成右边的时候，直接左手指出去，右手收回到你的左手胳膊肘的位置就可以了。OK 啊，咱们在每个重拍的时候就是动大动动动大这样的一个感觉，左左右右左右左左是咱们的顺序，大家记住这就可以了。左两次，右两次，左右左两次，这样就可以了。OK， 然后再紧接着这个左左结束以后，大家注意每一次咱们在那个重音重拍上呢，都是有一个身体往前去顶的这样一个感觉。OK， 这个地方实际上啊是你身体的一个 pop， 咚咚用力这样一个感觉。如果你做不出这种 pop 的感觉也没关系，你看往前，就这个弓步往前去顶就可以了。OK， 也是可以做出这种 pop 的感觉来的啊。左右左左，然后紧接着跟着音乐一起，一个缓慢的地方，痛右手。这个地方右手是一个辅助啊，主要的感觉是你的左肩往右倒下来，然后你的胳膊是先是肩下来，胳膊带出来这样一个感觉。OK， 右手一个辅助，感觉指着你的左肩，指下来，然后身体慢慢的扶下来，然后跟着下一个拍子，右手在左手的上方做一个旋转，左手感觉托住一个小龙卷风式这样一个感觉，动踏，完全的全蹲下去，最后再跳起来，第五拍的时候跳起来就可以了。OK， 最后五六七八，第八拍的时候所有人都是一样，一个微蹲，两个手在自己的斜下方做一个击掌就好。好，这是咱们头六八拍的动作，咱们尝试跟一下音乐。Yeah.